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心灵治疗室。大家好，我是 PJ。Hello， 大家好，我是 Kate。Kate， 我记得你有跟我说过，你们家里面有神桌。那像你们家的神桌的神明啊，它有经过正式的开光吗？有没有开光我还真的不知道，但是我们家的神明厅好像跟我平常看到的有点不太一样，因为我记得我去到别人家或是一些小吃餐厅里面，他们都会真的就拜一尊神像，但我们家是没有，我们家的是就是挂一幅画。一幅就是神像的画，然后就是有很多神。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话，但就是很多今天的节目有任何疑问，欢迎私讯我们到脸书、IG 搜寻心灵治疗师 PJ， 记得是智慧的智哦。如果您使用 iTunes 或是 Apple Podcast 的话，希望您能够为我们留下文字好评或是5星好评。哦，对了，现在的 Spotify 也能够留下5星好评喽。OK， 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喽，我们下期见，拜拜。我们的神桌不是有一个主要的流金流银的神像，然后我们后面不是有一张那叫唐卡，藏传佛法的神明的画像，我们都称之为唐卡。那上面也是有正式开光的。那个壁画跟神像有什么差吗？他们会差在功力比较强或比较弱吗？我们不会叫做壁画啦，就是画像或者是说塑像。塑像的话，就是不管它是木头的啦，或者是这个金属的啦，或者是它是玻璃制品的、水晶制品的，就是不管它是画出来的，或者它是雕塑出来的，我们都可以开光，都是要经过正式的开光的。差别的话，其实它没有什么差别，只是方便性。因为最早啊，其实像藏传佛法，他们为什么会做唐卡？是因为他们希望随时随地，他们想要修法的时候都可以看得到。那你想一个神像你要带在身上，其实蛮不方便的。对啦。对啊，那像拉玛们就是藏传佛法的这个出家人称之为拉玛，中文叫喇嘛啦，那其实他们的发音是拉玛。那像拉玛们呢，他们平常啊，可能有时候到处跑，有很多不会固定在同个地方，所以他们为了要携带方便，他们就把神的样子呢画在平面的上面，然后可以把它卷起来，然后带着走。好方便。对啊，是跟这个有关，所以没有哪一个神力比较强，倒是没有这个差别。根据内政部的宗教资讯网啊，开光我们又可以称之为开眼，或者是开光眼。那开光啊，其实是一种转换的仪式。在不管是道教或是佛教的信仰上面，大家普遍的相信，透过开光这样的仪式呢，可以将原本是工艺品的这些神圣的像，不管是平面的或3D 的，可以转换成变成有灵性的或者是神圣的神像。那这个仪式呢，通常是透过开光呢，是根据一个修行者，透过这个人他的愿力以及咒力，咒就是这个念咒的这个咒，好，就是像六字大明咒这样咒。那他去祈祷诸佛菩萨的一些庇护，那他消除了一些物品本身不好的磁场，再开启这个物品的灵性，赋予这个物品的仙气啦、法力啦、神力啦，让这个开光的物品它可以变成有灵性，然后来庇佑供奉他的人。好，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到底开光跟加持到底有什么差别？好像有蛮多在拜拜的人，可是他不太能搞得清楚到底什么叫做开光，什么又叫加持。因为其实我遇到蛮多个案他可能会拿一些他的一些物件来找我，然后就像是水晶啊，或者是一些这个神圣的物品说希望我来帮他做开光，但其实严格来说，只有神像或者是跟神有关的，比如说诸佛菩萨的画像，诸佛菩萨的塑像，又或者是佛塔，这些才是开光。
除了刚刚说的佛像、佛塔之外，其他的我们都会说是叫做加持，像是佛珠啊，像是一些经咒啊，比如说金刚经啊、大悲咒啊，或者是一些佛具，这些佛珠、佛经、佛具之类的，我们都会说叫做加持，而不叫做开光。那所以像庙里的护身符那个东西就叫加持。对，那些叫做加持。比如说像庙里面请来的护身符，一般不是会说在炉的上面绕3圈，尤其是能量嘛，对对对，讲过对，尤其是这个顺时钟3圈嘛，那这个就叫做加持，这个并不叫做开光，因为只有佛像还有佛塔才会叫做开光。是因为我们开光其实是请诸佛菩萨进到这个佛像里面，或者是佛塔里面。OK， 根据佛说一切如来安相三昧仪轨经，这个很老舍的一本经书哈，它这里头有明确的记载，他说复为佛像开眼之光明，如点眼相似，即诵开眼光真言二道。简单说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一般人大家都会常说嘛，说眼睛是我们的灵魂之窗，对吧？所以为神像点上眼睛，就是像是把灵魂注入到这个神像里面。那像貔貅也是要开光的吗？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问法，因为貔貅虽然不是神，不是诸佛菩萨，它是神兽，对，但它是神兽，所以如果你请这个神兽的能量进入到貔貅里头，我们也可以说是开光，它有一点像是介于中间，但要说开光也是没有错的，就是请一个它会有，我们这样讲好了，请一个它是高频的意识进驻到某个地方，我们就称之它为开光。你想如果只是在你的佛珠上面，或者在你的就是这些符咒，我们刚刚说了，去庙里面请来的一些符啊，或一些经咒上面加一些高频能量，可是问题是这个上面并没有高频震动的意识啊。意识就是它是会思考的，它是会有能够为你做一些什么的。如果它没有意识，它不会为你做一些什么。就像我们人家不是常会说，你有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怎么样？意识就是要有思考的能力。所以你想，如果今天你家里面有供奉诸佛菩萨的像，诸佛菩萨当然能够思考，当然能够有想法，不然你平常在那边不会跟他求是在求什么，对吧？所以我说，只要请高频振动频率的意识进驻到某一个地方，不管它是像，或者是平面，或者是佛塔，都可以称之为开光。那你刚才说貔貅是一半可以是开光，一半加持，这我还是有一点点听不懂。我刚刚说介于一半，是因为毕竟它不是神，本来的定义是说，像是诸佛菩萨这些天神们来进驻，我们称之为开光。但貔貅或者是像是还有很多像是什么玄武啊、龙龟啊，像左青龙右白虎啊，这些圣兽神兽我们可以请他来，但是毕竟他不是神，所以我说要说他是开光也算是因为他的确是请一个高频的震动意识进来，但偏偏他不是真神，他不是真正的神。所以我说你要说加持也对，要说开光也对，但我说就算是介于中间吧，不过他是的确是有意识的，所以我觉得请神兽进来要算是开光也说得过去。好，了解。那我之前有看到正在路途中的神像，他们眼睛上被挂红布，那是什么意思？通常在民间的习俗就是如果还没有经过正式的开光，在开光以前，这个塑像或者是这个平面，只要是跟神有关的，尤其是塑像立体的塑像跟神有关的，正式开光前都会用红布把它遮起来，是为了避免就是灵体非神以外的这些意识进驻到里头。有听说就是只要这个神像有不干净的东西进去，然后神明就会
不愿意进驻到里面，这个是真的吗？其实应该是这样讲，通常啊，如果已经有不干净的东西进去了，那就会比较麻烦。不是神不愿意进去，而是有没有人有能力去处理。就好像如果人已经卡到阴了，那跟一个没有卡阴的人，你觉得哪一个会比较好去走到下一步，走到高频的状态？因为请神的能量进去到这个神像里，就好像是一个人从零到好，就从无到有。可是另外一个人是从负分，然后要到好，那你觉得哪一个会比较简单？所以其实要找到有人有办法清理这个神像。对，然后把这个原本里面的灵体给看怎么样超度，或是请他离开，才有办法再请神进来这个神像里面。对对对，因为这个我待会会分享一个个案，就是我以前帮个案处理的时候就有类似的情形。但我可以先讲，就是说如果没有能力处理的，有些会用比较暴力一点的方式。我以前有看过，就是有在宫庙里面看到他们回收回来，就是他们的信众说家里的神像入灵了，感觉是有邪灵那些什么不舒服的，或者是经过这个宫庙里面的师兄师姐，他们也认定同样是这样之后，他们把它回收，就回收回来之后，他们把它砸烂。对，我现场看到他们把它砸烂。什么？那所以就等于是他报废的意思，就对，把他家砸烂。对对，那他不能住在这个家里。对对对，他借由这个机会，透过这个机会把他赶出去。我有看过，现场看过，是有人是这样处理的。好奇妙哦。对，我不是说这个是对的方式，我只是说我有看过有的宫庙是这样子处理的。好奇妙。对对对，在很多年前就看过。OK， 那我讲回到像刚刚有提到佛教啦、道教啊，那在藏传佛法、藏传佛教，他们在佛像要正式开光之前啊，通常他们还会有个仪式叫做装藏。装藏啊是需要有经验很丰富的僧人、出家人来做的，它很严谨，而且又很细致。那这件事情呢，其实他们是把不同的经文把它安置在这个佛像内部的不同部位，它最主要是对应中脉的某一些特定脉轮，然后不同的神像、不同的佛像，它装的经文也不一样。那他做这件事呢，是有一点像对应我们的人，因为我们人身上也有一些不同的脉轮嘛，像从下到上，就是分别是海底轮、脐轮、太阳神经丛、心轮、喉轮、眉心轮、顶轮。那我们的人呢，身上有7脉轮，所以大家在供奉诸佛菩萨的时候，也把它拟人化了。所以我说是对应某一些特定脉轮，当然不是说佛的7个脉轮一定都要做，而是把它想象拟人化，因为我们人身上有7脉轮嘛，所以就想象佛也有，菩萨也有，所以在他的这个神像里面，通常我们会有一根叫做中脉的代替，或像是神圣的木头，也许是沉香啊、檀香啊，或什么样子的木头，然后在它对应这些我刚刚说的脉轮的地方绑上一些经文，然后再用像是金银宝石，或者是一些五色线，或者是五谷，甚至还有一些是用香，就是烧的香的香粉，诸如此类的。那甚至也有的人是把佛教的一些圣地当地的泥土，把它装在这个佛像里头。OK， 那些东西是全部综合一起放进去的吗？还是不一定？应该是说看你可以拿到准备到什么样的等级。如果你知道有些人他可能不见得有金可以放，所以那你就可能放一些碎水晶也可以。就不见得一定要全放，像我们家供奉的神像里面，诚实说就没有放金啊，但是我有放一些宝石啦、碎水晶啊，这些是有的。然后五色线啦，然后香粉，放很多沉香啊，或者是一些经过出家人有诵经，然后已经加持过的香，把它填满，这个是有。了解。那除了这些，还有其他可以装进去的吗？有其实你这样一讲，我还想到更高等级的话，他们除了像我刚刚提到说，可能佛教圣地的泥土之外，对不对？他们还会在佛像里面直接放舍利子。
哦，怎么知道？这个是僧人往生之后他的身体萃取的东西？不是，是火化之后留下来的东西，不是萃取。你以为是萃取什么营养要做维他命吗？我记得我有看过，但是我就是有点忘记。火化然后烧不掉的东西，对，每个人都有的吗？其实是有差别的。如果一般的人火化完之后就会剩下骨灰，那当然其实科学上是说啦，是说出家人有的时候可能是因为他们长期茹素，所以他们烧了之后，可能是因为茹素这些里面比较缺乏蛋白质，所以它可能会有的一些结晶现象，这个是科学的说法。但是在佛法的世界里头，一向都认为一个高僧大德，他在火化后，他所留下来被火这样子的，你要说提炼也并没有说错，但是是因为被火烧完之后剩余的产物，剩余的我们就会说它是叫做舍利子。那这样子的舍利子也是可以把它供奉到像是我们刚刚说的佛塔啦、佛像啊这些里头都可以。这是可以的可是这样不会冲突吗？不会啊，因为就代表这个人他修行的功德也被放到这个里面一起来供养供奉。那不会这位僧人也住到这个佛像里面吗？没有，是他的功德进来了。哦，功德哦，对，了解。僧人就往生啦，就走啦，他不会。就是他假设，对，他不会迷恋人间呐。对啊，而且他的舍利子，假设烧出了50颗好了，好多他不可能，我只是随便讲，但是有的时候会超过。那我只是说，假设有50颗好了，50个不同部分的舍利子，那他50个通常也不会完完全全被同一个人拿走嘛，就他们如果要，也有可能会分。那你想分50个部分，难道他就进驻到50个不同的地方吗？但我是必须要讲啊，就是说你说进驻这个想法本身呢，他会留一点他的意识在那，可是主要是留他的修行的功德。那既然是高僧大德，当然大家巴不得希望家里面有一位出家人在护持着你一起修嘛，所以这个是还好，没有什么问题的。有实心的神像吗？有。木头的通常就是实心的神像，通常木头就是做外面的雕刻，里面不会挖空，因为要挖不好挖。那这样差在哪里？就是有装跟没装。好，应该说最大的差别是实心还是空心。假设是空心的神像，里面通常尤其是藏传佛法就一定会装藏，但是如果是实心的神像，像是木头的，它就不需要装，是因为它根本没有地方装啊。OK， 它里面已经是实心，当然没有地方装了。那至于刚刚你说，有什么差异呢？对，好，首先第一是在古代人他们的仪轨上就不同，是因为藏传佛法通常不太会供奉木头的，然后实心的神像，通常都是像是用铜的，然后外面再加鎏金、鎏银的工艺去打造，所以里面通常都是空心的。空心他们就会装入刚刚说的这些东西，那甚至有的还会装佛经的也有了。像装藏啊，其实或开光，最主要的是要让修行人有信心，因为觉得有经过加持之后，我们会觉得说哇，这个的神力比较强大，所以是主要是要让我们有信心的。好，但是我可以补充一下，就是说刚刚你有提到说，如果装与不装有什么样的差别？如果你是空心的，你又不装藏，在古代人的想法里头是觉得有可能会有一些灵体，然后鬼神之类的会进驻到这个神像里头，但是因为你有经过装藏，他们就比较不会进去，是因为我们刚刚不是有提到，在装藏的时候，我们把它视为人的身体，有中脉，也有这些脉轮嘛，这些脉轮是绑上经文的。你记不记得我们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说，有眼睛的就特别容易进驻，对不管是娃娃、画像，任何之类的，对不对？对。好，所以神像一定有眼睛嘛？OK， 不可能有看到哪一个神像是没有眼睛的，很奇怪，因为它是就是拟人化嘛，跟我们很接近，所以一定有眼睛。那正是因为有眼睛，所以灵体很容易想要进驻到这个神像里头。对。那在这个神像的中间，就是中脉的地方，各个脉轮缠绕这些经文，那
你想灵体会想要靠近经文吗？不会，这应该是很高频的，对，他们应该会怕吧？对，就好像上一集你跟我聊到说《金刚经》打开，那你已经打开有经文在那，能量就很高，所以为什么灵体会就是闪得远远的，就是跟这个有关的。了解。我很好奇，那个神像你说绑在里面是怎么绑？他会先拿这个一根木头，通常是好的木头，像我刚刚说沉香啊或檀香啊，诸如此类的，然后再把经文缠绕在那个木头上。怎样？缠绕完之后，木头把那根木头插进去那个神像里头，然后接下来用像我说的金银珠宝、碎水晶、香，诸如此类的，或者是五谷。或者是对五色线把它给填满，让它不会摇动。对，我们家的神像就是用这样子把它装起来，就是主要都是缠在那一根木头上，对不对？了解。我想说，你说一直缠，我想说，知道缠在哪边，里面就空的，有什么地方可以摆？没有，缠在一根木头，然后那一根木头就好像是我们人的中脉一样，缠绕在上面，然后再把它插进去那个神像里。是这个意思。我了解了。好，那其实在就是道家啊，在道教的这个习俗也是一样要开光，那只是说他们不见得会经过装葬。道法的角度来看的话，不管你是木头的也好，陶瓷的也好，有很多陶瓷也是中空的。陶瓷陶瓷的神像有，其实很多。真的吗？陶瓷。我以前本来要买神像的时候，最一开始也有考虑过要买陶瓷的，就觉得说看起来很漂亮。是哦。对，但是后来反正种种原因之下，我就还是选择了看起来更符合传统习俗，就是全铜制造，而且鎏金鎏银工艺去把它做出来更漂亮，然后也更高级的藏传佛法的神像。对，是真的很漂亮的菩萨。对对对，OK。其实啊，开光真正最重要的，并不是这个开光仪式，而是这个开光者他本身的正量。正量就是指说这一个开光者他的修行的能量啊。简单来说，就是厉不厉害是这样。对，没错。如果我们真的要以心理学的角度来看的话，其实这个开光仪式啊，是一种催眠的方式，是一种帮助我们不管是开光者自己本身，或者是在旁边看的人，帮助我们去专心一意的向上天祈祷。如果这个开光者他本身的正量够，就是他本身的振动频率足够高的话，我们上一集有跟大家分享振动频率嘛，上一集跟上上集都在讲振动频率。对，我可以跟大家讲，如果这个人的振动频率到500以上，上一集我们有提到说到500就已经是非常厉害了，对不对？如果到500以上，那基本上开光应该是不成问题。OK， 好，所以如果这个人的振动频率是足够高的，他就算不做那些仪式，他专心的把自己的心给静下来，他一样也能够连接上宇宙的源头，或者是请到真正的高灵来保佑我们，然后他可以引导我们在人生的道路上前进更加顺遂，这都做得到的。OK， 好，我曾经有看过一个身心灵老师。OK， 他教 NLP 的啦，他教神经语言程式学。那这个老师的文章呢，就说到说，他说自己从来都没有什么修行，他只是学会了 NLP 啊，跟催眠。然后他说，学会了就可以跟他一样，可以替佛像开光，而且他很自豪。他说自己开光的佛像啊，就连出家人也觉得法力强大。你想想看哦。如果这一位老师啊，他真的从来都不做任何的内在功课，他就能够随意的替他人的佛像开光，那你想被他这样子震动频率感召而来的灵体，怎么可能会是真神呢？这个真的一定要非常小心。所以如果平常不修行，你是说不念经，然后不提升自己吗？修行的方式有很多，念经只是途径之一。记不记得我们在上2集有跟大家分享，人的振动频率里头，我们有说到，你要提升你的频率的话，你可以靠近接近那些高频振动频率的人事时地物。
那这些经书我们当时有提到，不管是佛经、圣经、可兰经，这些经书都是高频振动频率，所以我们去读这些经书是为了能够提升我们的频率，但是不是只有这些方式，还有我们平常也会跟大家分享说，如果你愿意静心冥想啊，当然还有很多在生活中落实的，都可以提升我们的振动频率。但是这些其实就是修行，因为我也常讲嘛，修行就是修正行为。那如果说一个教 NLP 的老师告诉大家说，其实你不需要修行，你不需要修正行为，你就可以开光，哇，那其实蛮可怕的，好像有点怪怪的哦。对，就是这个意思。那可是为什么那个出家人会觉得那尊神像的法力很强大？ OK， 好。首先我们还是要讲说，出家人是不是一定会比在家居士他的修为来得更高更有正量呢？这是一定的吗？因为有一些出家人啊，就我所知，我不是要批评攻击出家人，而是有一些出家人是诚实说了，他不是因为更高的使命而出家，他只是为了逃避生而为人的功课，所以他就躲到佛寺里头。那你想那他的人生体验和他的振动频率会很高吗？恐怕可能不会太高吧。可是他为了躲避人生的功课，躲到寺庙里头，那他还是要念经啊，他有办法念经哦。有一些出家人不见得会乖乖的念经啊，他可能就是顶着一个出家人的名义，然后四处去希望大家供养他，也是有可能的。他不见得会在一个就是管得很森严的佛寺里头修行的，不一定啊。出家不一定啊，这真的都不一定啊。是哦。对啊，你想，如果他的振动频率没有那么高的话，那他要怎么分辨得出在这个神像里头究竟是神还是魔呢？所以他就是找一个有出家人身份的人，然后来为他背书。那好哦。对啊，那我们必须要讲其实你知道魔啊跟神啊只是一线之隔，他们的能力都很强大。神魔的差别在于，神是有游戏规则的。真正的诸佛菩萨呢，他们不会去做不该做的事，对吧？在他的眼里知道什么可以做，什么不能做。而魔呢，恰恰相反，只要有人的信仰、人的供奉，他什么都可以给你。所以为什么是我们之前也会讲到说，如果你是想要靠赌博赚钱啊，靠一些比较八大行业的啦，这些的，你去拜真神可能不见得有用，你还不如拜阴庙来得快一点。你有说过阿修罗道跟神的能力很接近，那你之后要不要讲一集就是关于这个六道轮回的东西？可以啊，我们之后再找一集专门来跟大家分享好了。好啊。好 ，OK。如果说这个开光者本身的修行，它的正量不够，那么就是它的振动频率不会太高嘛？那你想可以跟它相呼应，被它请来的会有多高呢？对啊，如果他都从来不看自己的内在的状态，那他大概能找来的就是那样等级了，对吧？OK， 好。所以说啊，就是我们刚刚分享了开光者他本身的正量是最重要的，所以我才说这个仪式，你说它很重要吗？它也很重要，但你说它不重要吗？它可能也不太重要，是因为最主要还是开光者本身的振动频率。如果这开光者本身的振动频率够高，他的心可以静下来，他也不一定要透过很复杂的仪式才能够请真神下来。这是不会像电视演的那样子，要有很夸张的动作，还是什么口令之类的。其实他那些动作或口令，我们刚刚前面有说嘛，就是以心理学的角度来说，它都是一种催眠，它催眠这个开光者本身。所以如果这个修行的人，这个开光者本身，他自己的振动频率不到，他透过这些仪式对他是有帮助的。但如果他的修行已经到一定的程度了，他根本不需要这些花俏的仪式，可以很快就进入那个状况。对，没错，他很快就可以进入那个状况。就像我们之前去听明就仁波切他的演讲嘛，那明就仁波切有跟就是一些脑科学家合作去测脑波，那明就仁波切呢有跟我们在演讲上面分享一个很有趣的，他说他测脑波的时候测了好几次，那一台脑波的仪器都坏掉了。你还记得这个故事吗？那之所以为什么坏掉，是因为科学家们测出来说明就仁波切的脑波是700赫兹，
所以定义为他的这个仪器坏掉了，是因为他们认为人不可能脑波到700赫兹，对，不然就是这个人根本疯了。这个就是在讲说，如果像明就仁波切，他可以瞬间飙到700赫兹，我们要讲一个一般人平常在贝塔波就是很活跃的脑波之下，能够到70赫兹大概就差不多，所以他的脑波大概就是人的10倍这么强，而且他的10倍脑波是他坐在那静静的在那，好屌，对，他并没有说话或做什么很亢奋的事情，可是他脑波就是完全是异于常人比一般人却高了10倍之多。好，一般人静静的坐在那，只会慢慢的从贝塔波到 alpha 波到西塔波，就是慢慢的越来越降下来，可他却可以自己控制自己的脑波到任何一个程度。那你想在明就仁波切，我们有一起看过纪录片吗？那在看的时候，你有看过他会做那些什么铃铃当当的那些行为吗？那些仪式没有，对不对？他一向都是眼睛闭上，那他都是很安静的坐在那而已，对不对？就好像没有电视演的那么夸张啦。对，所以我说一个振动频率到一定程度之后，他不一定需要。那他如果有的时候有些人做这些，可能是给要供奉者看的。所以我刚刚前面有提到说，他有时候是给供奉者看的，去对他们产生一种催眠的作用，让他们觉得说心安了，有这个仪式，所以神专业的来了。对，是跟这个有关的。OK， 好，那也有一些人认为只要我们以非常虔诚的信心去拜神，那佛呢，它是无所不在的，所以人们执着于为佛像这些或画像开光其实都是区别心所导致的。那针对这件事情，我个人认为呢，可以说对，也可以说不对。对的地方是我们和诸佛菩萨的连结的确要向内求，不是向外求。但是这个部分是说给根气够高的人听的话什么是根气呀？好，简单说根气根是先天的，就是它先天的本质，而气呢，是它对于佛法能够容纳多少，理解多少。所以综合起来呢，就是他对于佛法的悟性，他对于佛法能够了悟多少。OK， 好，那我简单说个，就是释迦牟尼佛他的佛法对于下根器、中根器跟上根器不同的根器，他对他们所说的话好了。OK， 好，像释迦牟尼佛他对下根器的人会说：“来大家来学佛法为什么呢？因为学了佛法，你就可以得到好多好多。你可以得到身体健康，你可以得到金银财宝，你可以得到良好的人际关系。所以他对下根器的人都是用他们的欲望，说你可以得到好多好多。OK， 这在佛法里头叫做先以欲勾牵，后令入佛智。先以他的欲望去勾他，牵他的手来，后面呢，再令这个人呢走到佛的智慧里头，所以称之为先以欲勾牵，后令入佛智。好聪明，非常聪明。所以说这个是对下根器的人说的。那释迦牟尼佛呢，对中根器的人呢，他会说：来来修行佛法修行佛法之后呢，你就会没有烦恼。我刚才真的想这句话。是他讲的就变减法了。你想想看一开始对于下根器的人是用加法，说你可以得到这个，你可以得到那个，对不对？他用加法说你可以得到更多。那他对于中根器的人是说：来你就没有烦恼了。那没有烦恼了，就是来你可以解脱轮回了。他用减法，一路减到没有烦恼，一路不吃苦，一路解脱轮回，对吧？所以这是对中根器的人说的话。那么释迦牟尼佛对上根器的人说的是，我猜，好，你猜，他跟上根器的人说的是，让他们可以解救众生。不是，他跟上根器的人是说，来学了佛法之后，你什么都没有。好，你一脸懵逼了哈。好，他的意思呢，就是说学了佛法之后呢，你既没有加号，也没有减号。为什么？因为你就活在这个当下了。
你就真正的一个开悟者，是真正的了悟，只有当下是最重要的，所以他会完完全全安住安心的在自己的当下。懂了。对啊，所以刚刚前面才会提到说，某一些话是说给根气够高的人听的，根气不够高啊，那他现在叫他这么做，你如果跟一个下根气的人说，他想要的更多嘛，他要加号，你告诉他说来哦，来这里哦，你就什么都不会得到，你觉得他会想来吗？好好笑哦。那你想哦，如果你今天是跟一个他已经到了中根期，他知道要的更多，烦恼更多，他想要的是减去烦恼，那你跟他说来哟，来了之后你得到更多的金钱，更多的这些人际关系，对，因为他已经不想要，他知道这些都是烦恼的根源，所以你对他说这些也没用，所以才说啊，不同的话要讲给不同的人听，而且如果乍听之下，不懂的人可能会觉得，释迦牟尼佛对不同的人说不同的话，这不就是互相矛盾吗？其实根本的本质是因材施教。他对不同的人说出不同的话，是因为这个人的欲，我刚刚说了嘛，先以欲钩牵，后令入否制。这个人的欲，他想要的是加号，还是他想要的是减号，还是他已经懂得了此时此刻这个当下不用加也不用减，所以心经才会说不增不减，不垢不净，不生不灭。就是对高根气的人说的。对，这样能够理解了，对吧？所以对高根气的人来说啊，假设这个人的振动频率够高了，那么他不一定要拜佛像，诚实说，他就往自己的心里去拜就行了。所以你说像这样子的人，他还一定要开光吗？因为他连外在的佛像都不一定需要了。我们拜佛其实就是一种借假修真。你想哦，真正的佛跟菩萨，他们只是光的存在，他们根本不会长得跟我们人一样啊。可是我们拜的佛像，哪一尊看起来不是人的样子？而且还有名字。名字倒是一回事了，名字只是对他们修的等级的一种称谓。就是像比如说像你修到罗汉，修到菩萨，修到佛，它是不同的能量的等级。这只是一种说法。皮皮，我们家有神像对啊，怎么啦？你没有相信你自己哦？我觉得你这个问得很好。我刚开始供佛的时候，我的确还没办法单纯没有神像就能够做到专注的在那个频率里。我刚开始的时候是透过每天的礼敬佛法跟佛法的神像去做互动，就是我们在做的这些仪式都是帮助我们专心嘛。那现在有很多的时候我不做也可以，可是如果有做，它就成为了一个习惯。因为家里面就已经供了，所以我没有把它撤掉。但你说如果撤掉，我会不会就频率掉下来？我觉得如果已经是自己的心已经习惯了，要不供也不会不行。就好像如果今天有的时候我们会出去外面玩，那出去外面玩的时候，我一样没有在供神啊。你有看到我出去玩跟拉玛一样带着那个唐卡带出去吗？没有，对吧？还是你要冲回来？对啊，所以你也知道，你跟我一起，我们去外面玩的时候，我没有在供，那我一样不会掉频率啊。我一开始就供了，那时候还没有到这样子的状态。也许未来某一天，等我已经完完全全觉得自己的心够稳定了，比现在更高的时候，我就会撤掉也没有关系了吧。那所以就像是请一个老师回来，然后就是指导你每天要念经、拜拜、做这个做那个的感觉，是吗？其实有一点像你想家里面有一个神像在家里的时候，你敢在神像面前做很多不礼貌的事情吗？好像不敢。对呀，所以你就会有一个好像在监督你的角色，家里有大人，对，好像家里有大人，有一个监督你的角色，这种感觉，其实是真的有差别的。那刚刚我有提到啊，就是说，如果你的振动频率够高，那你在拜佛像的时候，你就算不特别去请出家人也好，或者是大师来帮你开光也好，可能也还行。但是如果你自己的振动频率不够高的时候，那就要比较小心了。是因为如果你的振动频率不够高，你又没有经过正式的开光，你想哦，这世界上有各式各样的灵体嘛。之前我们一直都有提到说，人世间有的灵界也都有，灵界也有诈骗集团啊。就是我们在讲那个农历7月的那2集，我跟大家分享到。对，那你想哦，这个灵界的诈骗集团，
他们会假装是神。如果你没有请一个人，就是开光者的振动频率够高来为你邀请高灵进驻，那你想你在拜的有没有可能是灵界诈骗集团跑进来的？很可怕吼。因为像我自己本身呢，我也有提供开光啊、加持的服务甚至也有帮学生去安排他的指导灵。我曾经就有遇过一个个案，他是没有开光，然后他就想说，反正他有信心就好了，他就是买了一尊木头的这个观音菩萨像，然后他就带回家拜。OK， 结果呢，他从来没有开过光，他就这样拜了很多很多年，起码可能10-20年有吧。OK， 结果呢，越拜他家里的出现的事情就越来越多。是不好的事吗？出现了很多奇奇怪怪的事情。那当时他来找我，然后跟我提说家里有一些状况，然后也有提说家里有拜拜。那当他跟我提到说他拜的这个神像的时候，其实很有趣的是，当他在提到这个神像，那个当下我就收到菩萨的讯息，要我问他说：“你有经过正式的开光吗？”然后我就问他，他说：“没有他说：“需要开光吗？为什么需要开光？”他说他就是从佛具店买回来之后就开始拜，然后就这样拜了好久好久。如果是我也不知道啊，可能有一些人都不知道要开光吧。就觉得就是这个神像长得好看，然后就 OK 买回来就拜。所以我就说那就要小心，因为如果你本身的振动频率够高，那你可能不开光也还好。但如果你的振动频率不够高，又或者是你所住的地方它的这个环境的能量不太好，那就要小心。因为像我刚刚说的这个个案他住在山上，你记不记得我们常讲山上啊、海边啊、医院啊一些地方的磁场频率都比较乱。对，你说就是因为那边的人比较少，所以就阳气比较低的关系嘛。对啊，所以像他住在山上，而且还不只是山上，他家附近还有蒙阿波。对，他家附近还有蒙阿波，然后他还没有经过正式的开光就开始拜，所以后来就有一些灵体进驻了。他当天跟我咨询完，然后我就是收到讯息问他说：“那你有正式开光吗？”他回答我说：“没有嘛。”我就说：“好，那我来看看可以为你做些什么。”当晚结果我就被托梦了。对，这个故事我没有告诉过你，对不对？不知道。我当天晚上就是他的这个观音菩萨像里面的灵体就来托梦给我，起鸡皮疙瘩。结果他其实不是坏人，他只是一个动物灵。然后我们其实以现在好听，我们就可以说是虎爷或者是老虎灵，可是他就是一个动物灵，然后他不是真正的观音菩萨。那天晚上他托梦给我，然后他给我看到的那个画面其实超酷的。他让我看到是说有一个笼子，然后里头住了一只老虎，可是这个笼子是被压在一个住家的底下。我靠近的时候就发现这个老虎露出它的皮肤给我看，说它身上的斑纹啊那些什么，可是它却没有很凶要伤害我的意思。所以其实这个梦境它就是总之他托梦给我，告诉我就是他其实某种程度上是被困在这里的。为什么？因为有牢笼啊，他可能某种程度上一开始进来这里，然后来这里之后开始供奉什么，然后他就只好一直被委托，然后假装扮演这个角色，然后也走不掉了。是有这种事。所以他就是请求你帮助就对了。对，因为他在那个里面，我看到他就那只老虎，他在笼子里面来回一直在踱步，然后他很想出来。对，但是上面有一栋很大的房子把它压在那个笼子之上，然后他出不来。那所以这个个案后来我就知道，然后我也请了我的其他的同修帮我去读这个能量，然后其他的同修没有看到老虎，但是有告诉我说里头的灵是动物灵。对，所以就跟我的呼应了嘛，就是我没有告诉他的情况之下，他也读到一样的事情。好酷。对，很酷。后来我就请观音菩萨帮忙，然后把这只动物灵超度掉，送他去该去的地方。这个故事的个案本身呢，他也是一个非常虔诚的佛教徒，那他还是遇到状况，想要跟大家分享说并不是说一定要有大师为大家开光你才会顺风顺水，而是避免万一如果不小心有灵体
进驻到神像里，你会不知道你在拜的是什么。所以我刚刚前面一直有说，如果你觉得自己的振动频率是够高的，你可以常常去对应我们说的那个 David Hawkins 的振动频率表。如果你觉得自己的表现、内心状态、振动频率都是在400-500甚至更高，那当然欢迎你自己可以做这件事情。那如果你觉得自己平常可能连200都勉强到不了，那当然你找一个你比较安心的老师为你做这件事情，可能还是比较好一点。好像会好比较多。对啊，就有人带着好像比较好啦。对啊。那你后来有帮他开光吗？后来本来他们是有跟我讲说，就是退神。好，我们一般的说法叫退神嘛，就是把它退掉之后再重新开。但后来最后到他们家之后，他有改变想法，他说退神之后就算了，就是把那一尊他请我带回来。他说他们就不要再供了。那拿去哪里？我原本有打算要拿去庙里，然后它都被砸掉没有，对，没有，但是它是木头的。但是我说的要拿去庙里的话，其实也有不同的庙会有不同的做法。有些庙会像我刚刚说，有些宫庙那些陶瓷它会把它砸掉，对不对？可是像他们供奉的是木头的，砸是砸不掉的。烧掉？不会，他们也会一样，就是重新再办一次退神，然后把它供在一个集体的地方重新开光，然后这些集体的地方是万一以后有信众家里有需要，他们就会让他请回去。真的假的？没看过。我下次带你去那个我很常去的泸州永莲寺。我带你去过了吗？没有，还没。好，我下次带你去泸州永莲寺的地下室，有非常多尊的各式各样的神像，他们退灵之后重新开光进去，然后供在那个地方，好酷，然后可以让信众请回家供养。真的还蛮酷的。对啊，神像回收啊，可以这样讲是没错的。那还不错，总比那个砸掉还要好。对啊，砸掉听起来很痛。对啊。好 ，OK， 所以说啊，开光是一个很好的，因为你请了高频高灵住进了这个地方，甚至我们可以换另外一个角度来讲，我真正想跟大家分享的是说，其实它是成为一个通道的入口。坊间大家都会说是进驻安住这个说法比较好理解，但是在我的认知里头，严格来说，他们并不会真正24小时都在里头了。其实比较像是一个通道的入口，就是你的家里面如果有供奉一个高灵的神像，你这个神像要请他，别的地方也要请他。对，那你想他要怎么样同时存在在这么多的神像里头？所以你请他来的时候，他才来。有的时候会是这样，有的时候会是成为一个高灵的进出的入口、出入口而已。我想到了，刚刚啊，我请你下载一个软体叫 Ghost Detect Pro，可以测灵体振动频率的一个 App，然后你一开始对着我们家里面神桌，你不是说为什么都没有？然后你记不记得那时候我就说好，我来持咒，我请诸佛菩萨下来，然后马上就拍了2次。诸佛菩萨比耶。你懂我的意思了哈。OK， 好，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当你请他来的时候，他会来，但他不见得是就是24小时都一直在这里。OK 哈，所以我才说，有很多的时候，如果这个神像很有可能，如果他不是低频的灵啦，低频的灵的话，他就会一直住在里头不走。是这样哦。当然了，低频的灵就只想在这里接受你的供奉啊。当然，他们也有可能出去玩，只是他多数时候反正想说，我在这里拿你的供养，你要供养他烧香的时候，他就一定会回来。好，这里就是他家嘛。对。神明可能就是很多地方好忙。对，是说实在话，有这么多人需要帮忙，这样子所以我会用这个角度再跟大家分享。好，刚刚讲到说，并不是从今以后，因为你供奉了一尊神像，好像你就会人生一路顺风顺水，然后就再也没有任何阻碍的。只是说我们透过供奉神像，会让我们自己更虔诚。因为我刚不是说吗？家里面有神像，你敢做坏事吗？不敢。对，不敢做坏事嘛，所以你会因为看到神像，让你自己对于佛法更有信心，或者道法你会更有信心。这是一个提醒啦。没错，它是一个很好的借假修真的方式。OK， 好。平常啊，如果一个人啊不愿意好好的修行，那你请了一尊神像，就算请了大师为你开光，我告诉你，其实你也不会好过到哪里去，因为如果你一样在造恶业，
那我说实在话，神在你家里，你在造恶业的话，你的这些因果报应不但有，而且还比别人更多更快，你反而要小心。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你就想神、诸佛菩萨就好像警察，就好像纠察队。OK， 你本来呢做坏事不见得被看到，对不对？你要等因果报应收入在宇宙法则里面，可能还有一段时间慢慢累积。但是因为你有供奉，他直接在你旁边看到，你乱丢垃圾，你起贪念或是什么，罚单就来，对，罚单就来，就是这个意思。可是我以为他只是作恶多端的人，他们家的神就会离开之类的，就不住在这个地方。这个也会。初期的话，就是当然它会有可能你的恶业会来得更快，但是如果你长期作恶多端，我说实在话，不会有神会想要保佑你的，所以他就会离开。如果你家里面依旧在供奉，那就会换了其他跟你对等的，对，跟你相呼应的灵进到这里面来接受你的供养。神会默默的离开，一定会，然后坏坏的灵会默默的进来。是的，就是这样子。OK， 好，那我真的不知道我们家那到底有没有开光应该有吧？不晓得。好吧，未来再请你来我家看一下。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话，或者是听了今天的节目有任何疑问，欢迎私讯我们，到脸书、IG 搜寻心灵治疗师 PJ， 记得是智慧的智哦。如果您使用 iTunes 或是 Apple Podcast 的话，希望您能够为我们留下文字好评或是5星好评。对了，现在的 Spotify 也能够留下5星好评咯。OK， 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咯，我们下期见，拜拜。